时间差不多, okay, it's almost the time. Okay, thank you. 那我们开始我们下一个 talk. 是由 Alibaba 的 郑岩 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相关的内容。 大家好，我叫杨文龙，是一名来自阿里的开发，同时也是 HBase 社区的一位 committer。那么今天我给大家演讲的主题是我们自己研发的一种冷热分离的方案。这个标题很长啊，不过这个标题基本上涵盖了我今天要讲的大部分内容啊，比如这个冷热分离的方案，以及一个异构的存储，以及一个分层的 compaction。那么今天我演讲的主要内容分为以下几个部分。 那么首先呢，我会介绍一下 HBase 在阿里应用的一些典型的场景啊，以及引出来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冷热分离的方案啊，以及这个冷热分离的方案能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效果。那么第二部分呢，我会详细的介绍一下啊，我们这个冷热分离方案的一个实现啊，比如说我们怎样去识别这个数据是冷数据还是热数据，那么怎么样用一个分层的 compaction 啊，将这个数据分开，以及我们怎样去做这个查询的优化。那么最后将是一个结论。 那么我们来看第一部分。那么 HBase 在阿里已经使用了七八年的时间了。那么我们团队基于这个开源的 HBase 呢，也做了非常多的定制和优化。那么形成了我们现在在阿里内部使用的一个分支，叫做阿里 HB。那么阿里 HB 使 HBase 不仅能够满足这些传统的离线场景，而且能够满足这个众多业务啊在线业务对于这一个。 高并发和低延迟的这些苛刻要求，所以说基本上在阿里的每一个部门都有 HBase 的身影啊，包括我们收购的这些子公司优酷 UC 这些。那么基本上大家在淘宝上购物的每一个环节都会有 HBase 的参与啊，比如说大家在购物之前可能用阿里旺旺跟卖家去交流，那么这个阿里旺旺背后的这一个通讯录和聊天记录啊是存在我们 HBase 上的。 那么，大家可能会发现啊，我们在这个阿里旺旺上问卖家问题，很可能回答你的是一个机器人。那么这个机器人就是我们的阿里小蜜。那么阿里小蜜这个整个机器学习的这些特征数据啊，也是存在我们这个 HBase 里面的。那么我们在支付宝上发起一笔交易，那么我们会有蚂蚁的一个风控平台对这一笔交易进行一个验证啊，看这笔交易是不是安全的，是不是一笔盗刷。 那么这个蚂蚁的风控平台的整条链路背后的存储啊，也是使用的 HBase。那么大家在买完东西之后，可能会去查一下物流啊，查一下我这个历史的交易记录。那么这些业务的场景背后的存储啊，也是用的 HBase 啊。包括我去年给大家介绍过了这一个我们双十一的这个媒体大屏啊，这个整条实时计算的链路背后的存储啊，也是使用的 HBase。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啊 ，HBase 在阿里的使用是非常广泛的。 那么使用的场景呢也是非常丰富的。那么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些场景，我们发现这些场景有一些非常明显的共同特征。那么第一个特征就是这些数据量非常大啊，有些单表已经是上百 TB 甚至是上 PB 这样的一个级别啊。那么而且这些数据是不能删除的，它们是没有 TTL 的啊。比如说这个交易历史记录这个场景，它会存储你在淘宝上发生的每一笔交易啊，不会去删除。所以说这些。 业务的数据量会随着时间的增长越来越大啊，但是虽然说数据体量很大，那么往往去经常访问的呢啊，只是这个数据中的非常小的一部分啊。比如说你这个物流详情这一个业务啊，你只会去查你刚刚买的还没有到货的某笔订单的物流信息，对吧？那么对于一年前的某笔订单的物流，你根本都不会去看一眼啊。所以说这些业务有非常明显的这一个热点会随着时间的变化而变化。 啊，所以说我们说这些业务就有非常明显的冷热分层的这样一个效应。那么我们现在可以对这个冷热数据呢下一个定义。那么所谓热数据啊，就是那些访问非常频繁的数据，它们往往只占这个整个数据体量中非常小的一部分啊。但是因为它使用非常频繁，所以吞吐量很高啊，对延迟的要求也非常高啊。那么与之相反呢，就是这个冷数据。那么所谓冷数据呢？ 就是那些访问非常少的数据，那么他们往往是占这个整个数据体量中非常大的一个比重啊。但是因为它访问量非常少啊，所以它对性能的要求也就没那么这么高。那么反过来，这个成本已经成为了比性能更加重要的一个话题。
那么我们作为一种存储呢，就是要帮助业务将这些冷热数据分开啊，让热数据有更好的这个性能啊，同时让我们冷数据有更低的存储成本啊，因此我们做了这一个冷热分离的方案。那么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怎么样去实现这个方案的啊。OK， 我们再先看一下我们的历史，就是以前是怎么去做的啊。以前的话，我们通常会设置一个热库或者是热表啊，这个热表的底层呢，通常是使用的这个速度比较快的存储，比如说 SSD。那我们数据写入呢，先也是写到这个热表里面来啊，然后我们通过一定的手段，比如说这个 coprocessor 啊 ，copy table 或者 replication 也好啊，定期的将这些数据导到一个冷表啊，或者是冷库里面去。那么这个冷库底层的存储呢，通常是使用这些比较便宜的这个 HDD 存储啊。那么用户一个查询进来之后呢，啊，他会去先查这个热库，如果热库里面有啊，就可以返回了；如果没有的话，我再去查这个冷库。啊，那么不光是 HBase， 包括一些比较传统的数据库，像 MySQL 也基本上都是用这种方案去实现这个冷热数据的分离的。啊，那么这种方案的好处呢，就是你不需要改任何的 HBase 代码，就可以实现这个冷热分离的一个方案。啊，那么它的坏处呢也是非常明显的。首先第一点，它这个运维成本就很高。啊，如果说你只有一张表还好，那么你表一多的话，啊，你去配这些导入导出关系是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那么第二个啊，这套方案是对用户不透明的啊，用户必须知道啊，他这次请求是要去访问热表还是冷表，他必须有个逻辑去做一个抉择啊。那么第三一个，在这个热表和冷表之间是非常难保持这个一致性的啊。通常在这种方案下，我们会有两种查询的这种啊方案，一种就是刚才我说的，先访问热库再访问冷库。那么但是如果说有些数据正好处于这个热库往冷库的迁移过程中，那么你只访问热库的话，那么你拿到的数据结果可能是不完整的啊。那么另外一种访问方案的话，就是说我明确知道用户的这次请求是落在热库还是冷库里面的啊。比如说我要查询三个月前的某笔订单，那么我就可以只访问冷库啊。但是如果说用户最近又给这笔订单下了一个备注，那么这个写先会写到这个热库里面来，你只查这个冷库的话，你拿到的数据又是不完整的了。OK， 那么面对这个架构的这些问题，我们在想，我们能不能把这个热表和冷表啊合成一张表？我们在一张表里去实现这个冷热分离的方案呢？啊，如果用户的查询进来，我们在存储层啊自动的去识别和给用户的请求做优化啊。那么基于这样的想法，我们实现了一套全新的这个冷热分离的一个方案啊。那么在这套方案中啊，一个显著特征就是我们把冷数据和热数据都放在了一张表里面啊。我们用一个分层的 compaction， 将一个 region 中的数据分成冷、温、热三层啊。同时，我们可以根据这些层的不同的存储特性，去给它设置不同的啊存储方案。比如说，对于热表的数据来说，我们可以把它三个副本的一份放到内存里面啊，其他两份放到这个 SSD 上。那么对于冷数据呢，我可以把它三个副本都放到 HDD 上来降低这个成本。那么这个整个过程都是对用户透明的。啊，用户的查询进来，我们会根据用户的查询条件啊，去识别用户这个请求是一个热查询还是冷查询。如果说用户的请求是一个热查询的话，那么我们就可以让他这次请求只落在这些热数据里面去啊，从而不影响他的查询效率。OK， 那么要实现这套方案的话啊，我们首先要区分用户这行写入到底是热数据还是冷数据。OK， 那么一个比较传统的做法呢，就是使用这个 KV 的写入时间戳啊来做这个冷热的区分。那么使用 KV 的写入时间戳会有什么样的问题呢？啊，首先第一个 ，KV 的写入时间戳是比较难去代表业务真正发生的时间的。啊，比如说啊，我因为业务的关系，我写入了一笔未来才会用到订单号啊。那么等我真正的过了几，那这笔订单号的那个写入时间就是现在。那么过了几天之后，当我真正的想去查询这笔订单的时候，它很有可能被 compile 到冷数据里面去了啊。那么又比如这个，如果说这个 HBase 的数据源，比如说卡夫卡出现了一些延迟，那么就会造成这个 KV 的写入时间滞后于这个业务真正发生的时间，这样就会造成这一个冷数据会混到这个热数据里面去了。那么第二个啊，在 HBase 中啊，这个 KV 的 timestamp不仅是用来作为这个 KV 的写入时间的，它同样会作为这一个 KV 的版本号
那么如果说用户有用到这一个版本号这个功能的话啊，那么就它可能会写入一些特殊的版本号，那么在这种业务的话我们就没法给它做这个冷热分离了。 OK， 那么正是因为这个使用 KV 的写入时间戳做分离有这个种种问题，所以我们引入了一个新的概念叫做 signal field 啊。我们经过调查发现，就是基本上有这些冷热分离需求的那些业务基本上都会把这个 timestamp 拼到这个 raw key 里面去做一个范围的查询。那么我们就把这个拼到这一个 raw key 里面的 timestamp 啊称作一个 secondary field。 那么我们实现了几种不同的 slicer 啊，帮助用户把这一个 secondary field parser 出来啊。如果说用户实现的这个 raw key 是一个定长的前缀啊，比如说是一个啊 16-bit usid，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个 fix port slicer 啊，把这个 signal field parser 出来。那么如果说用户实现的这个 raw key 是一个啊变长的前缀，但是它的每个字段之间都会有一个固定的这一个分割符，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基于分割符的这一个 slicer 把这个 signal field parser 出来。那么把这个 signal parser 出来有什么用呢？那么第一个，我们可以用这个 signal field 来决定用户的这行写入是一个冷数据还是热数据。那么第二个，它可以用做这个查询优化啊，那么这个的话我之后再详细的去讲。 OK， 那么我们把这个用户的数据识别出来冷热之后，我们再看我们怎样用一个分层的 compaction 将这个数据分开啊。那么在 HBase 中，这一个默认的这个 compaction 策略呢，是一种叫做 self-styled compaction。 那么在这种策略下，它会把一些小文件合成一个大文件啊，也就是说在这种策略下，这一个文件的大小和个数才是它唯一需要考虑的因素。那么它就会造成这一个老数据和一些新数据都会被合在一个文件里面去啊，而且随着时间推移，这个文件包含这个时间范围就会越大啊。那么假设我要去访问这个查询这个时间范围的数据的话啊，因为每一个文件都可能含有这个时间范围的数据，造成我每个文件都必须扫描一遍啊。所以说在这种默认的 compaction 策略下，我们是没法去做这个冷热分离的。那么社区的这个15181这个 patch 呢，提出了一个新的 compaction 策略，叫做data tail 的 compaction。 那么这种 compaction 策略呢，会把这个时间范围分成一个一个的 window 啊，只有在同一个 window 里面的 h file 才能去做这个 compaction 啊。那么这样的话，随着时间的推移，那么 h file 之间的时间范围就会被分得很开啊。这样的话，如果说我要扫描这个时间范围的数据的话，我只要把这么几个文件选进去就可以了啊，其他文件都可以排除掉，因为都不含有这个时间范围的文件的数据啊。那么我们这个分层的 compaction 呢，也是学习了这一种啊这个 data tail 的这种思想啊，但是我们会比它更加简单一点啊，因为我们不需要这么多层啊，这么多 window， 我们只需要冷温热三层就可以了。那么第二个，这个 cells compaction 这个 data tail 的 compaction， 它这个时间 window 是固定的，也就是说某一个时间戳它一定是属于某一个特定的时间窗口。那么我们的话，我们这个冷热数据的边界啊，会随着时间的变化而这个变化啊。那么第三一个，除了使用 KV 的时间戳来做这个冷热区分之外，我刚才也讲了啊，我们会用到这个 signal field 来做这个冷热数据的分割。OK， 那么也就是说用户的数据写入写到 member store 里面，然后 flush 下来的文件，我们把它称作一个 L0 的文件啊。这个 L0 层是一个逻辑上的层，在物理上是不存在这样的那个分层的。那么因为用户的写入可能是写入一个未来的时间戳，它也有可能写一个过去的时间戳。那么我们在 compaction 的时候呢，就会把这些数据分别输出到对应的层里面去啊，而且我们可以根据这些不同层的这些特点来分别设置 compaction 的参数。比如说对于热区的数据，因为它是经常要会被访问的，那么我们可以让这个 compaction 发生更加频繁一点啊，让这个文件数更加少一点啊，让这个访问效率更加高啊。那么对于这个冷区的文件来说呢，因为它是不经常会被访问的，所以说我们可以让它 compaction 的频率发生的更低一点啊，更小的在这个冷区产生 IO 啊。那么随着时间推移，我们的热数据会被compact 到温数据里面去，那么温数据呢，最终会落到这个冷数据里面去啊。而且这个我们的时间边界是可以配置的啊，比如说我们可以配3天之内的数据是叫做热数据，7天之内称作温数据，那么超过7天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冷数据来处理。 OK， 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在做 compaction 的时候，我们发现这些数据是跨了区的啊，所以我们就会产生一个多输出，
把这些数据分别输出到这个冷层和热层的文件里面去啊，而且我们还会在这个文件里面记一笔啊，记这个文件里面数据的 signal field 的范围啊，也就是说，假设我们用户的时间戳的 role key 是这样设计的，它是一个 USID 加上一个 TS， 我们把这个 TS 称作这个 signal field， 那么我们把这些数据存到这个 H file 里面的话啊，我们会在 H file 里面记一笔，记这个文件的 secondary field 范围是002到007啊。那么也就是说，以前我们在 HFile 的这个 file info section 会存这个 10 range 啊，会存这个 key range。那么现在我们又加了一种 range， 叫做 secondary field range。那么存这个字段呢，也是为了做查询优化的啊。我在后面再详细的去讲。OK， 那么因为 HDFS 已经有了这个异构介质存储这样的一个功能，那么我们就可以轻松的就是用到这个 HDFS 的功能来轻松的为这一个不同的层去设置一些存储的策略啊，甚至是这个压缩和 encoding 的策略。那么具体怎么配完全取决于用户，这里的话我只是给了一份示例啊。比如说对于热区的数据来说，我们可以不设任何的压缩和 encoding 来减少这一个查询时的 CPU 消耗。那么存储介质呢，我们可以把它配到这一个内存里，也可以配到它的 SSD 上。那么对于温区的数据呢，我们可以把它存储的一份配到这个 SSD 上。那么对于冷区的数据呢，啊，我们可以设置一些压缩比更高的这个 LZ4 ZSTD 的这个算法的这个压缩啊，同时把它存储啊是配到这个 HDD 上，或者使用这个 Hadoop 的 Erasure Coding 进一步来降低这个存储的成本。那么我们在构建这一个异构介质的集群的时候呢，通常会遇到一个问题啊，就是说我这个集群应该配多少块 SSD 旁呢？啊，因为你配少的话，如果你的热数据不能完全的落在这个 SSD 盘上，你的查询效率就会受到很大的影响。OK， 那么如果说 SSD 你这个集群的 SSD 盘不够了，那么你就必须扩容，必须扩这个存储节点。那么因为这个 HDFS 的本地化率问题，那你这个存储节点扩了，你的计算节点也必须跟着扩。那么这对一个存储瓶颈性的应用来说是非常不划算的啊，因为我的 TPS 本来就很低。就是因为这个存储不够了，我的计算节点也必须跟着扩。那么这个问题在语音上呢就没有这样的问题了啊。你像我们阿里云实现的是一个这个存储计算分离的这样一个结构，我们在阿里云上使用的 HBase 啊，是和我们在集团内使用的是同一个版本啊，也就是我们经过多年定制和优化的阿里 HB 这个分支。那么在 HBase 下面呢，我们使用这个分布式的存储引擎盘古啊，在盘古上面我们虚拟出来了多块云盘，那么我们通过云盘的 API 可以直接对盘进行扩容和缩容啊，甚至是指定它的存储介质啊，所以说我们可以在不扩展计算节点的情况下啊，直接对盘进行伸缩，对底层存储进行伸缩啊，所以是非常的 flexible 的啊。那么除了传统的这个 SSD 和 SATA 介质之外啊，我们今年还会在九月份上一种新的存储介质，叫做高密度的 HDD。那么使用了这种存储介质之后呢，啊，我们的云 HBase 的这个存储成本又会下降一个非常可观的数目。另外啊，我们这一个阿里 HB 2.0 版本，也就是说基于社区 HBase 2.0 fork 出来的分支，已经在我们阿里云上进行公测了。那么也欢迎大家通过下面的连接申请试用啊，现在是完全免费的哦。OK， 最后我们再讲一下查询的优化。那么在讲查询优化之前呢，我想简单讲一下 HBase 的独链路啊。我们知道啊，在 HBase 中，这个数据是存在不同的 region 分片里面的啊。那么每个 region 分片里面会有不同的 clone family， 就是 store 啊。每个 store 里面会有一个 member store 和若干个 HFile。那么我们在查询的时候呢，会根据查询条件把不满足这一个查询条件的 HFile 排除掉。那么剩下的 HFile 呢，就会和 member store 一起组成一个 k-valued heap 啊。那么首先我们会对这些文件每一个文件都做一次 seek。啊 ，seek 到满足这个查询条件的第一个 KV， 然后我们再比较一下这些 KV 谁最小，就把谁排在最前面啊。比如说第四比较出来发现是 Memory Store 里面的 KV 最小，那么我们就把 Memory Store 排在这个 Heap 的顶部，然后把这个 KV pop 出来啊。然后我们再比较一下下一个 KV 和其他文件顶部的大小啊。那如果说我们第二次比较出来发现是 HFile 2中的最小，那么我们就把 HFile 2放到这个 Heap 的顶部。那么这样的话，虽然说我的 KV 是分布在不同的 HFile 里面的，那么使用这种扫描方式的话，我得出的结果一定是有序递增的。OK， 那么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我们的查询优化的目标。那么首先要明确一点啊，我们的查询优化是只针对热查询的，因为我刚才说过啊，我们的冷查询是不考虑这一个查询的效率的啊。
那么虽然说我们通过 compaction 已经把数据分成了冷热两个文件啊，但是如果用过了一个热查询进来的话，我们不能把这个冷文件从这次查询中排除掉，那么这个用户的热查询这个效率就会受到非常大的影响啊，因为我们这个 冷文件是放在这个比较慢的这个 HDD 上的啊，所以说我们这一个查询优化的目标也非常明确了啊，就是用户的请求进来之后啊，热查询请求进来之后，我们尽量的要排除掉这一个冷文件啊，是或者说如果说不能排除的话，就要尽量避免或者是减少在这个冷文件中产生 IO。 OK， 那么我们通过一些例子来看一下啊，我们是怎么样去做的啊。首先我们看第一个 case 啊，第一个 case 就是使用 HBase 实现一些监控的系统，比如说是 OpenTSDB。 那么这些系统在我们 HBase 中是这样去设计这个 raw key 的啊，它会首先会存一个 matrix 的名字啊，然后再存一个 timestamp 啊，再加上一些 tags 表示它是属于哪条时间线的啊。那么假设我们的表里面有这样一些数据，分别代表了这一个 server 1上啊 CPU A 和 disk B 这两个监控数据在001到004这四个时间点的这个监控数据。那么我们可以设置这个 TS 的003作为这个冷热的分割点，那么非常轻松的我们可以把这个表的数据分成冷热两个文件啊。那么在查询的时候呢，我们通常是用一个前缀 scan 啊去查询，比如说是查询这个 CPU A 003到004这个时间范围的数据啊。那么你如果说你不做任何优化的话，这个冷文件会被扩到这个查询里面来啊，因为你是个 scan， 你没法通过这个 bloom filter 去过滤啊啊。但是如果说我在这个查询条件上再加一笔，加上一个 time range 啊，设这个查询的 time range 范围是003到004啊，那么我们就可以非常轻松的通过这个文件中的存的这个 time range 的范围，把这个冷文件给排除掉啊。那么这个是最简单的一个 case。我们现在看第二个 case。那么假设我们用这个 HBase 去实现一个这个 trace 的系统，那么我们这个系统的这个 raw key 呢，就是这个 trace 的 ID。那么假设我们实现的是一个框表系统，就是说我们一个 trace ID 下的事件啊存在不同的这一个列下面啊，这样的好处是我要查询某一个 trace ID 下的所有事件啊，我只要做一个简单的 get 就可以了啊。那么假设我有这些数据，那么经过冷热分层之后生成两个文件啊，我要查询这个 trace ID 等于7这个事件的所有这个 trace ID 下的所有事件，那么只要发一个 get 请求啊就可以了。那么因为它是个 get，所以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 HFM 的 bloom filter 非常快的把这个冷文件过滤掉，因为这个冷文件就不含有这个 raw key 啊。但是这个 bloom filter 会有个问题，就是它有一定的误判率啊。那么正是因为这个误判率的存在，导致我们一些热查询仍然会在这个冷文件中产生 IO 啊。那么我们怎样去解决这个问题呢？那么我这里我要讲一下 HBase 已经有的一个优化，叫做 lazy seek 啊。那么假设我要查询一行，就是查询比如二 ,codify 是 F 冒号 Q 这一行大的第一个 KV 啊。那么在没有 lazy seek 之前呢我们是这样做的。首先呢，我会对每一个 HFI 都做一次 seek， 找到这个满足这个查询条件的第一个 KV， 然后我们再比较一下这两个 KV 中谁最小，然后就把它返回啊。这样的话虽然说我只要一个 KV， 但是我仍然产生了两次 IO。其实在 HFI 二中这次 IO 是没必要的啊。这里我要插一句啊，在 HBase 中如果两个 KV 的 key 完全一样的话，它会根据这个 timestamp 做一个逆向的排序啊，也就是说 timestamp 越大的啊，这个 KV 就越小，所以说在这个 case 中它会选择这个 HFI 一中这个 KV 而不是 HFI 二中这个 KV。 OK， 那么其实我们在这个 HFI 的末尾会存这个 time range 啊，那么我们可以根据这个查询条件和这个 time range 去构造一个假的 KV啊，比如说我在这个 HFI1 中去做 seek 的话啊，我不可能找到比这个 raw1 qualify 是 F 冒号 Q008 最更小的 KV 了，因为它的 time range 最大就是008啊。同样的，如果说我们在这个 HFI2 中去做 seek 的话，它不可能找到比这个 raw2 F 冒号 Q004 更小的 KV 了啊，因为它 time range 最大就是004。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构造两个假的 KV 放到这个文件的头部。那么我们在做 seek 的时候，先把指针指向这两个假 KV， 然后我们比较一下它谁最小啊，我们发现是 HFI1 中最小啊，那我们就在 HFI1 中做一次真正的 seek， 找到这个 KV 返回。那么使用这个就是 lazy seek 的一个思想。那么使用 lazy seek 之后，我们就可以完全避免掉 HFI2 中这次产生的 KV 产生的这个 seek 啊。但是 lazy seek 的使用条件会比较苛刻啊。因为它首先它必须给全这个 qualify， 你不给全这个 qualify 的话，它这个假 KV 是拼不出来的
啊。那么第二个，你只有在这个选择一行数据的情况下，才能完全避免掉 HFIL2 中这一次啊 seek 啊，因为你扫描多行的话，它仍然会在这个 HFIL2 中产生这个 IO， 只不过是它是延后了这个 IO 的产生的时间。OK， 那么有了这个 lazy seek 之后，我们再看第三个 case 啊，假设我们要用这个 HBase 去实现一个 KV 系统啊，那么这个 row key 呢就是 KV 中的 key。那么这个 value 呢，是我们把它存在一个特定的 curly file 里面。那么这样的话，我们通过 row key 去 get 一行的话，啊，即使这个 bloom filter 出现了一个失误，啊，一个误判，让这个冷文件不含有这个 row key 冷文件扩了进来，那么我们也可以通过这个 lazy seek 技术，在这个 HFIL 顶部构造一个假的 KV， 啊，使虽然说这个文件啊在这个查询中被扩了进来，我仍然可以不产生这个任何的 IO， 啊，从而达到一个查询优化的一个目的。OK， 那么下面我再看一个更加复杂的例子啊，这个例子就是我们的菜鸟的物流详情啊，也是大家在这个我的淘宝中刷的这个物流信息。那么这个业务在我们 HBase 中是这样去设计这个 row key 的啊，它首先会存一个这个 trace number， 也就是我们的物流订单号，然后会存一个这一个物流的 action code， 比如说签收呀、派送呀啊这些啊，最后是跟着一个 timestamp。那么他在查询的时候呢，啊，他会是查某一个物流订单号下啊所有的这个 action 数据，比如说你这个签收啊这些数据都全部列出来啊。那么这个 case 就比较难去做优化了啊，因为它是一个前缀 scan， 所以这个 key range 肯定是不能用来过滤的。那么第二个，我也没法去设这个 time range， 因为我没法知道这个物流订单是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结束的啊。那么这个因为它是 scan， 所以说这个 bloom filter 和 lazy seek 啊都不能用了。那这个 case 我们怎么去做优化呢？啊，那么我们通过观察发现，啊，这个物流订单有一个非常显著的特征，就是一笔订单基本上都会在七天之内完成，也就是说超过七天的这些冷文件是不可能含有这个订单数据的。那么根据这样特点的话，我们其实可以用这个订单号去生成这个 bloom filter， 这样不就能把这个冷文件给过滤掉了吗？那么基于这样的思想，我们实现了一个新的 bloom filter， 叫做 prefix bloom filter。那么传统的 bloom filter 呢，它会使用这个整行整个 row key 去生成和查询这个 bloom filter。 那么这个前缀 bloom filter 呢，就是我们只使用这个 row key 的前面一部分啊去生成这个 bloom filter。 那么在这个 case 中，我们就使用这个 row key 中的前面两个字段，就是这个啊这一个物流的订单号去生成这一个 bloom filter。 那么在查询的时候呢，因为它的 start key 和 end key 都给全了这个物流订单号，那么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订单号去查询这个 bloom filter 啊，从而把这个冷文件给过滤掉啊，从而达到一个查询优化的这样一个目的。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个更加复杂的例子啊，就是我们在支付宝中看的这个交易的历史记录啊。那么啊，它这个业务在这个 HBase 中是这样子存的，这样去设计这个 row key 的啊。首先它会存一个 user ID， 然后加上一个 reverse 的 timestamp 啊，最后再加上一个订单号。啊，因为这个订单号在我们这次查询中是不起任何作用的啊，所以说我这里就把它省略掉了。那么 reverse 这个 timestamp 呢，也是为了把这个反向 scan 变成一个正向 scan 啊，因为我们在看这个交易记录的时候，通常是从后往前看的啊。OK， 那么因为它是一个网页啊，所以它一定会有分页，所以说它发送到 HBase 中的第一个请求，一定是查询这个用户最近的几笔订单啊，比如说我要查询 USA 最近的四笔订单啊，那么这个 case 就更难做优化了。像什么 key range 啊，这个 lazy seek 啊， bloom filter 肯定都是不能用的啊。那么这个 case 下，我也没法去设这个 time range， 因为我不知道这个用户的最近几笔订单是什么时候发生的啊。那么这个 case 下，这个 prefix bloom filter 也不能用了啊，因为对于同样一个用户，他在三个月之前、在一年之前都可能在淘宝上发生的交易，所以用任何形式的 bloom filter 都没法去过滤掉这行数据。那么这个 case 我们怎样去优化呢？那么这里我们又引入了一个新的技术，叫做啊 secondary field lazy seek 啊。那么我之前说过，我们会在这个 HFIL 中去存这个 secondary field 的范围啊。那么在这个 case 中就有用了啊。在这个 case 中啊，我们这个 secondary field 就是拼到这一个 row key 里面的第二个字段，就是这个时间戳。那么我们可以根据这一个查询的前缀啊和这一个 secondary field 去拼一个假的 row key 出来啊。比如说我在这个热文件中去做 seek 的话啊，查这个 UCA 为前缀的数据的话，它不可能找到比 UCA 991更小的 row key 了，因为我的 secondary field 的范围
最小值就是991。那么同样的，我在这个冷文件中去做一次 seek 的话，查询 UCA 为前缀的数据的话，它不可能找到比 UCA 995更小的 rule key 了，因为它的范围是995到998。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构造两个假的 rule 放在这一个文件的顶部。那么在 seek 的时候，我可以把这个指针指向这两个假的 rule， 然后我们比较一下，发现啊是热文件中的这个 KV 更小。那么我们在热文件中去做 seek 啊，找到真正的 rule key UCA 991。那么比较一下发现啊，仍然是热文件中的这个 rule key 比这个冷文件中的这个假 key 还小。那么我们就继续在这个热文件中去做啊这个 seek， 把这个992、993、994啊都找出来，我就可以返回了，因为我的 limit 就是4。那么使用了这一个啊 secondary field layer seek 之后，我们就可以完全避免掉在这一个冷文件中产生 IO 啊，或者是减少在冷文件中产生的 IO， 从而达到一个查询优化的目的。OK， 那么反过头来再看一下这个 case 一。那么之前说过，在这个 case 中，我们可以通过设一个 tag range 来把这个冷文件给过滤掉啊。但是我也说过，使用 tag range 会有个问题，因为这个业务的时间和这个写入时间会存在一定的差异，这样就会造成你在查询的时候啊就会漏掉一部分数据。那么其实在这个 case 中，我们也可以用到这个 secondary field 啊，我们可以假定这个rule key 中的第二个字段这个 ts 为 secondary field， 那么它在文件中就会存这个 secondary field 的范围啊。那么我们在查询的时候要查询 UCA 003到004这个时间段的数据，那么我们可以非常快的通过这一个范围知道在这个冷文件中是不可能含有这段时间范围的数据的，所以说我们可以自动的把这个冷文件给排除掉，而不用设任何的查询条件啊，从而达到一个优化的这样一个目标。 OK， 那么最后再做一个总结。那么在这次演讲中啊，我们提出了一种全新的冷热分离方案。那么这种冷热分离方案与之前的方案一个最大不同是，我们在一张表里面就实现了这一个冷热数据的分割，同时我们还引入了这一个 secondary field 啊，去区分用户的这个写入的数据是冷还是热，避免呢使用 KV 的写入时间啊的产生的种种问题啊。那么同时我们还引入了一个分层的 compaction 去啊分离用户的这些数据，分到不同层里面去啊，而且还使用了这个 HDFS 的异构存储来降低我们存储的成本。那么在查询方面呢，我们引入了像这个 prefix bound filter、secondary field、layer seek 等技术，去帮助我们自动的去做查询的优化。那么在我们内部业务的测试中，我们发现使用了我们这一套冷热分离的这样一个方案之后，那么查询的 RT 降低了50%，同时这个数据的空间减少25%。那么最后我再插个小广告我们阿里的大数据在线存储团队正在招聘我们欢迎对 HBase 或对其他的 LoSQL 数据库感兴趣的同学加入我们，一起去打造这一个高并发低延迟的在线存储系统那么这个右边是我的个人微信如果有什么问题大家可以加我的微信请你询问那么今天我的演讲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大家有什么问题吗？So, is there any question from our foreign friends? No? Okay. 那谢谢郑岩。好，我们下一个应该是几点？3点。